你也好，你何时才能看到我的真心？就像我自然而然地对你动了心，喜欢上你。即使知道我为此付出代价，我依然愿意为此拿起刀。那时我以为这份孤勇足以让我承担代价，可我没想到这代价会这么大，这么大。我都不会原谅你。是让你成了妖，堕为魔。你永远也别想偿还，真是不巧。